咳嗽一定爱配温开水。最近天气变冷，有咳嗽困扰的朋友，你知道有什么方法可以缓解你的咳嗽吗？第一招，一定爱配温开水。温热的水分可以滋润你干燥的喉咙，让你喉咙不会瘙痒的那么想咳嗽。第二招，喝一匙蜂蜜。现今的研究发现，你喝蜂蜜反而比某些止咳药水还要来得有效止咳。第三招，出门戴口罩。寒冷又干燥的空气，让你的气管呢非常的瘙痒，容易咳嗽，所以口罩一定是出门在外必备良药。而至于在家里呢，也一定要保持湿度在40到60左右，因为冬天的空气呢又冷又干，而夏天呢温暖又潮湿，所以呢冬天咳嗽的人就会比较多啦。还想了解更多耳鼻喉小知识吗？赶快按赞订阅哦！